大家好，我是浩南。我们现在看看这头毛驴的蹄子，长得就像大瓦片儿，又长又翘，又干又脆。因为这是一头圈养的毛驴，它已经圈养了3年了，从来没有修过蹄子。因为像这样的驴一般都会是肉驴，不是干活的，所以呢，它的蹄子就会疯狂的生长，没有磨损，当然蹄子就长得很快。主人打算今天让师傅给它修蹄子，那我待会儿就带大家一起看看吧。嘴巴给它拧住。现在师傅把嘴巴给它拧起来，刚才因为有事儿没有拍到切蹄子的，那我就带大家看看修剪脚底吧。这。师傅的铲刀非常的锋利，可惜了，就是刚才没有拍到切长蹄子的。不动。不动不动。不动。一篓里买的多少钱？20斤啊！不，藏在里边了。那缸子里。不吧？就是4装备啊！看他妈啥的修了，别的修了啊！没看见你还那个。干嘛了？修蹄子了？修好了吧？修完了，师傅熟练的动作修剪完了解开，看看它的蹄子。毛驴的蹄子修好了，看看修完了这脚丫子多漂亮，那么大的大脚，变得又圆又滑，非常的好看。修完脚直接就卖掉了，这样的话农户就会买回去在家里饲养，等它长大以后再卖掉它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更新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个关注，每天都会为大家更新不同的内容。